始前，请关掉手提电话、其他响闹以及可发光的装置。未经许可，请勿摄影、录音或录影。多谢合作。欢迎莅临香港中央图书馆。节目开始前，请关掉手提电话、其他响闹及发光的装置。未经允许，请勿摄影、录音或录影。谢谢合作。Welcome to the Hong Kong Central Library. Before the program begins, please switch off your mobile phones and any other sound and light emitting devices. Please also be reminded that unauthorized photography, recording and filming are not allowed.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各位来宾好，欢迎莅临香港中文大学新亚书院70周年校庆学术讲座暨第32届钱宾寺先生学术文化讲座的第二讲。新亚书院从1978年开始举办钱宾寺先生学术文化讲座，每年邀请一位杰出学者莅临主持一系列公开演讲。今年我们非常荣幸能够邀请到美国哈佛大学东亚语言及文明系中国文学教授李慧仪教授担任演讲嘉宾。同时，我们也欢迎香港中文大学中国语言及文学系华伟教授为我们主持今天的讲座。李教授今天要讲的题目是《雅与俗：明清文学与物质文化》。现在我们先邀请华伟教授为我们介绍演讲嘉宾，有请。首先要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里的陈志新博士，因为他是这一次的讲座的赞助人，大家感谢他，感谢他，好。然后新亚书院的黄院长也在吧？在不在？在哪里？啊，在哪里？好，在后面。好，院长，然后李教授，还有好多的老师、同学，各位先生、各位女士。非常非常的高兴能够在这里见到大家，我很荣幸能够担任这一场讲座的主持人。非常的抱歉，我出生成长于台湾，所以来了香港这个十几年了，到现在广东话还见不了人，所以很抱歉只能够用普通话来给大家介绍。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这个李教授呢，其实是土生土长的香港人，中学时候读的是女拔萃，然后呢，进到了港大，读的是英文跟比较文学系，以最优秀的文学院的毕业生的身份呢，后来到了美国的普林斯顿大学的比较文学系去就读。那个时候呢，比较文学系有一个最有名的《红楼梦》的专家，中国古典小说的专家 Professor Andrew Plax 普安迪教授。那我们无疑的李教授现在就是普安迪教授最最杰出的一个学生啊。我们呢知道呢，就是在2014年，李教授还有一个更大的一个荣誉，就是台湾我来的地方啊，中央研究院的文学里头的院士，这是一个非常非常的光荣的一个头衔啊。李教授的这个。真的是就是文史兼善，学贯中西，他的这个学术的兴趣跟他的专长呢都非常非常的广泛。当然他自己会说呢，他的专长是古典小说，比方说今天大家会听到的《金瓶梅》跟《红楼梦》，然后呢就更广义的明清文学，他也做明清的妇女文学，还有呢比较例外的就是说他也做到了《史记》，做到了《左传》，OK， 应该讲《左传》跟《史记》啊。他的专著呢，
对不起，很抱歉，只有一本翻译成中文，而且据他很客气地说，还不是最好的翻译，其他呢就完全呢都是用英文写作的。我就把这个他的重要的东西给大家讲一下，那大家可能就会知道他的一个成就的一个多元的面向啊。当然大家在手上拿的那个本子里头也有一页全部是英文，我现在就用中文把它大概的翻译一下。从1993年开始，他的第一部的作品就是非常非常的轰动，因为我记得我在 Berkeley 读比较文学系的时候，我的老师是翻译牡丹亭成英文的那个白芝教授，他就介绍给我这本书，他就说怀伟，这本书是新出的，你该看。然后我刚刚在下面跟李教授谈的时候，他就告诉我，就是说美国出书有时候要有两个资深的学者做评鉴，那我的老师就是其中之一。那里头当然讲到了汤显祖，讲到牡丹亭，讲到临川四梦，讲到聊斋志异，讲到了这个红楼梦啊。而且他的厉害就是说，他把整个的中国对于情跟真幻的幻的这个观念，他把它给联合起来了。 OK， 要真情的表达通常会跟真幻的思考有关系，那《红楼梦》呢就是在情跟幻的表述里头可以说是结大成的一个著作。这本书的名字叫做《隐幻与景幻：中国文学说情》，然后下面他写了《左传》的书写与解读，他写了《明清文学中的女子与国难》，然后他还合著的有报任安书以司马迁的一个文学的遗产，文化的遗产。他还编了很多重要的书，例如说清初文学中的创伤与超越，还有牛津版的中国古典文学手册，特别是西元前1000年到西元后900年。然后他还要出一个是我们中文大学要出版的，叫做中国文化里头的关键词。不只是专注编辑，李教授的中文英文都非常的典雅，非常的怎么讲，优胜啊，可以说是最好的一个翻译的这个汉学家。他还编过了哥伦比亚大学出的元杂剧，还编过，对不起，翻译过左传。然后呢最近呢他已经完成翻译呢，马上要出的是在明末清初两本很有名的梦忆体的，就是回忆这种情感的这种的真实性的这个两个很棒的笔记，一个是尹梅庵忆语，一个是板桥杂记啊。那这个叫做尹梅与板桥两部对名记的回忆录也要出版了。由我上面的这个介绍可以知道，就是说他的研究呢其实是涵盖了明清文学跟文化，而且呢还包括了最难得的先秦到汉的史传叙事学以及诠释学。从1993年到现在20多年来，我们可以说呢他从论著、从翻译、从这个编辑三方面来推动拓展了明清文学与文化的还有中国史传传统的研究，贡献卓著。那所以我们现在就请大家跟我一起热烈的欢迎李慧仪教授。那我首先谢谢各位来宾啊，那个这种太客气的介绍都让我觉得很不好意思，确实有一点是溢美之词，没有关系，反正我们就赶快开始。不过还要说的也就是说有这个机会做钱宾四先生学术文化讲座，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觉得是一种莫大的荣幸，所以我也很感谢陈博士和其他支持这个讲座的各位同仁。那老师、同学、各位先生、女士来到今天来到这里呢，我觉得我要讲这个题目有第一就因为我用普通话，但是当然我广东话是我的母语，所以呢如果讲不过来的时候我也讲一点广东话，我们就混杂，我们随意一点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发觉我的那个摘要是写错了，因为我写的时候我记错了品茶龙翠庵，我记了以为是39回，是41回，所以这个错误就是希望你们原谅啊。是这个可以吗 ？OK， 好，那我们就先开始啊。就我们来看一看这个雅俗的问题。那何谓雅俗？这真是一个
就是可意会而不可言传的一个事情。比方说我们看到这个，这是川普的家，在 Trump Tower。 那 我不知道各位的感觉是怎么样，我第一个就觉得很俗。那如果你们觉得不俗，那就没办法了，那我们就要找另外一个话题。但是如果你们同意我的话，觉得很俗，那怎么说，那为什么你会觉得俗啊？是因为太金碧辉煌了，还是因为知道这个人很庸劣，所以就先入为主下了断语？那这两个判断其实有分别的，因为第一个是美感判断，你是觉得卖弄富贵或者说过分的感官刺激是认为是不雅。后面那个是道德判断，就是说你认为一个人如果很坏的话就雅不起来了。那这两个其实没有必然关系，只有在中文是有这个关系，在比如说你想英文 refinement or elegance 都没有这个道德判断的意思，但在我们的中文里头是有的。那就引起很多问题，比如说我们说雅正，那究竟有没有雅而不正的可能？那雅俗是可以从很多方面说，比如说当然我们读文学史也许会从文类来看， 也许会从这个遣词用词来看，但今天要讲主要是对物质世界的感悟品味和 这个问题跟人生境界之间的关系。那我回到刚才所讲的啊，如果我们觉得过分的感官刺激是不雅，那是不是表示说雅需要淡化感官经验，与物保持距离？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可能与川普的家境界刚好相反的是哪一位说做人无常 无障物这个故事啊？这个故事很有名，在《世说新语》，就是这个王公从会稽回来，有一个垫子，就有他的朋友王臣就问他，你从东边来，应该有很多这种东西吧，那你就给我一个吧。那王公也没说什么，后来就把自己做的这个垫子给了王臣。那王臣就觉得很惊讶，我本来以为你很多才问你呢，你为什么原来你只有一个？那王公就说了一句很有名，我做人无障物，我没有多余的东西。为什么说这个是跟川普那个相反呢？就是说你会觉得如果你是雅的话，你不应该有多余的东西。那如果我们觉得这个王公是一位雅人的话，那是从何说起？如果说这是雅人生智的话，我们其实觉得这是一个雅的人应该是逼你世俗之物，认为是累赘，所以是多余的。果然王公这个人在《世说新语》里头也对他有很多恭维的话，说什么风流庶出什么什么的，亭亭直上之类的。他有一句很有名的话，就是你怎么可以当名士，就是经常喝酒熟读离骚你就可以当名士啊？你们也可以想一想这个可能啊。好，那王公很有趣的，王公其实你们看历史呢，发觉他很这个人也挺复杂的。他有你看起来他是神敲行乐，但是他也有躁进入世的一面，并且呢是因为卷入当时的政治斗争而被杀。那在那个故事里头，王公跟王臣似乎是很好的朋友，但是后来呢也因为种种的利害关系，后来变成就是成仇。也因为王公的姐姐跟他的姑姑都是皇后，所以他家其实很显贵的，但是他好有在那个故事里头好像对这种物质的东西很不在意，对不对？但是另一方面他也真的卷入很多政治斗争，所以这就让我想起这个所谓不为物类背后是什么意思。因为《世说新语》这个书成书的时候也距离王公有几十年，是不是说到了《世说新语》成书的时候，那个作者是有一点故意的所谓急着扬清啊，故意要写这种不为物类？但不为物类后面是不是也有可能有种种的政治纷争？同样的，我们看雅俗以为是一个美感判断，但后面涵盖的意识其实很复杂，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社会政治的矛盾，所以这个我就把这个作为起点来说。那怎么谈物，怎么谈雅俗判断，很多方面的，有时候我们把它看成像刚才说是一种艺术判断，
很多明清文学的同仁会把这个变成一个身份认同的问题，社会等级的问题。通常是怎么说呢？就是说文人跟商人，因为觉得他们的身份有一点在互相比赛和互相斗争一样，所以才把这个物作为一个话题，在互相在竞赛。那我的感觉是，虽然谈这个问题的人挺多的，大家就是尤其是不论中文英文，就是雅或 elegance 都就好像是看到这个字就知道它是什么意思，但我想其实不是，因为这个每一个人解释都不一样，对不对？那我就想说，我们把一些惯用的讲法来温习一下，看一看我们究竟讲到雅的时候我们什么意思。雅是有雅正的意思，就像毛诗序里头，就是西经毛诗序里头说，雅者正也，言王正之所由心肺也，所以是跟这个政治有关的。论语里头呢就说到所谓雅言，雅言怎么解释？那在座的张锦书老师是王隐之的专家，我就有点班门弄斧，但这雅就是照王隐之就高邮王师的说法，就是分训为夏，就是夏是中国，所以雅是与楚乐对文，所以呢叫阮元的说法，就雅语其实是有一点像官话，就是周的正统的语言。那当然这个就跟我们现在说普通话广东话还是有一点不一样的。你说周之正言，那个其实有一种政治意义的，就是你如果说雅言的时候，你是认同这个周正统的文化的意思。当然雅正讲到后来就是有一种道德比较强的，是一种道德意义。我的想法是雅其实讲到最后是一种乐之意识，是需要控制一个感情跟控制感官的经验。叫刘勰在《文心雕龙》的说法，这大概就是五世纪左右啊。他说容是金告方轨如门是什么意思，就是你怎么样才算典雅，就是你的文章要符合儒家的讲法，你要符合这个道德的讲法，这样才算是典雅。这种讲法其实到后来一直都很多。我为什么我会选王世贞，就是因为王世贞跟我讲的时代比较有关系，我随便拿出来讲了，说什么和平而雅，温厚和平，说这个就是典雅的意思。这个是举不胜举的，这个只是随便举一举而已，举一个例子而已。那这个就比较是我所谓的道德的讲法。当然雅的另外一个所谓乐之意识就跟道德没有那么有关系，是跟感官距离有关系。我们想到雅的时候不会想到很热闹，对不对？我们想是清幽闲淡远或逸或静之类的美感。可能比较能够表达的这个的是司空图，就据说是司空图所做的24诗品，如果真是司空图做的话，这就是晚唐的作品。但是后来很多学者们都对这个提出问题，因为这个书是到了16世纪才开始看到啊。我们来想象一下司空图讲的这个境界是怎么回事。你比如说白云出晴，就是刚好看到晴天，这个阳光不是很亮的，那个鸟你看到，但是也是远远的，所以幽鸟相逐。你听到瀑布，但是远远的，也是远远，因为要不然你也睡不着觉，你不会勉强录音，对不对？所以你想那个美感是真的是有一种隔的感觉，有一种距离的感觉。这也是随便举了。所以后来比如说徐光启，他讲到这个雅俗的问题，他就说雅是难的东西，俗的东西是很容易的，雅是淡的，俗是浓，雅是需要是比较拘谨的，俗就放肆，所以雅是苦的，俗是甘的，这是他的说法。所以讲到最后呢，他觉得这个雅是需要修养跟训练的一种对美感的体悟。那我们来到我要讲的时代，我要讲的时代就是大概是16世纪中叶以后，就我们普通说是明代晚期的文化。那在那个时代有很多笔记就会谈到说那个社会太奢侈了，然后很多时候莫名其妙有很多东西就会流行起来，然后就会把那个东西炒得很贵，
就有一点像现在的名牌，什么某某王小官做的扇子很好，那就会很贵，就是价钱也不论了。他就把这个说成是物妖物妖，就是说这个物本来是普通的物，但是由于当事人那种趋向就变成一个有点变态的东西，就是我们把它的价值很就是很武断的把它抬高。这种笔记非常多，王世信是一位地理学家，但是当时很多人都有这个讲法。比如说沈德福也是一个很有名的笔记，沈德福呢，他在那一段他是介绍说折扇，他说是从韩国传过来的，但是为什么后来突然会流行起来，我们看他怎么讲啊。他说这个折扇呢，如果是紫檀象牙这种名贵东西做的话，就是被认为是俗制，就俗制。怎么才算是雅呢？就是要用竹毛啊，这种棕啊之类的平常的东西做的才算是雅。那如果我们看到这里，也许就会觉得啊，那就很简单，就是上牙的就不好，名贵的不好，简单的是好，是这个意思吗？好像也不是，因为他讲到这里了，是说讲到最后是说，如果是这种鬃毛竹子做的，什么动物的骨头做的，其实它的本来的价值不是很贵，但是在个人在理论说某某人的东西特别好的时候，把它就是炒得很贵的时候，他也认为这是不好的，因为讲到最后就是这个价值变成是没有定准的时候，他觉得这种状况是非常的跟所谓雅的这种大气是相反的。那什么人是雅人，什么人是俗人，这个也很有趣。我们就看看陈继儒的说法，也是晚明一位很有名的文人。他说喝茶，他说一个人喝的时候就得到他的神韵在哪里，两个人呢还是得趣，就有也有一种趣味，三个人的时候勉勉强强你知道味道，到了七八个人的时候那就是施舍一样，是佛教施舍茶给人喝，那就没意思了。那这样讲的话，是不是说如果是雅韵的话是限于所谓小众，如果大众的话就不算雅，是这个意思吗？就太多人欣赏的东西就不能是雅吗？是这个意思吗？我也不知道，但是他们对于这个问题很有兴趣，什么是雅，什么是俗。那 我稍微总括一下，就是在这个在学术界里头讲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他们往往引用的是一位叫 Craig Kluner， 是克律格，他关于这个他有一本书是叫 Superfluous Things， 是讨论的主要文本是文正亨的账务制。这本书所根据的就是一位法国社会学家 Pierre Bourdieu， 一本书关于这个品味跟社会等地的一本书 Social Critique of the Judgment of Taste。 那个架构是怎么说，他就认为我们的社会有不同的资本，当然最简单的就是你的权位，那就是你的社会资本，经济资本也是很容易理解的，就是我们有拥有多少的财产，文化资本就比较特殊，因为有时候是因为你有了社会资本跟经济资本才可以进入文化资本，有时候呢是你的社会资本跟经济资本缺乏了，但是你可以用文化资本来补足。那比如说到文人跟商人之间的关系的话，那有一个可能的说法就是说，文人认为商人在有一点侵夺了他们的地位，所以需要用这个文化资本来补偿，需要证明他们要比商人要雅，这是一个很就是经常有这种讲法。我是认为这个讲法也未尝不可，但是可能情况还要更复杂一点。但我必须交代一下，就是商人跟文人的关系，因为这个很多很好笑的，就明清的笔记里头有关的材料，我跟各位分享一下。比如说这里就是钱谦益，明末清初一位极有名的诗人文人。他就收藏到一幅书法，书法是什么呢？就是董其昌写给一位叫冯开之的人的一封信，但这封信后来就被一位安徽的商人买回去了。钱谦益对这个问题的描述是怎么样呢？他就说这个被这个有钱的人买去是像什么烟云笔墨堕落，他觉得这简直就是一种道德的堕落，堕落到铜山钱苦中三十多年了。
但是我终于把它赎出来，就是 他觉得他重新拥有这一个书法算是一种救赎，对于那个书法来说，因为这个书法被一个有钱的俗人所得到呢，他认为是一个很不幸的事情。这个例子也是很多人引用的，这是张绍书，也是当时一个有名的笔记的写笔记的文人，他就嘲讽这一位上元变。上元变是当时一位非常有名的收藏家。他说上元变他的家本来是以典当业致富的，他就说这个上元变他收藏了很多东西，收藏了以后他盖了很多章。他说这个盖章呢像什么呢，就像你娶了一个美女，你在他的脸上刻印一样，因为怕他再嫁给别人，所以先刻印，那刻的 满身都是啊。他就觉得这个实在是太惨了，然后呢还不止，还在最后还标了价钱，好像是恐怕他的子孙如果要卖的时候怎么样卖的贱价，就是很不好的一件事。当然上元变本身其实他的文化素养是非常高的，所以也有人就说那个算什么，那个盖章也没什么了不起，因为盖的章都是文征明的儿子刻的，所以这个其实非常好，我们不应该批评了。当然有人这样会为他辩护，但是由于他一位富人他对他收藏的态度怎样受到批评，我觉得这个也是有趣的问题。可能这个不需要再举了，因为有一点重复前面的意思，没关系，我们讲一讲。这是沈德福讲的，他说有一幅很有名的书法被一位安徽的商人买去了，用重价买去。他说这个就有一点像许敬宗就是唐朝的一位高官，把他的女儿嫁给南边，就是像我们广东之类的，大概是蛮有南边的一个有钱人。他说这个比昭君和荣还有糟糕，为什么昭君和荣也还有一种文化意义跟政治意义，但是如果光是为了卖钱这样把他女儿卖出去，他就像跟这个一样啊，说得很不堪哦。好，这种文人跟商人的竞争与合作呢，这个问题呢其实是很多前辈也都讨论过，像大概二十几可能还甚至有三十多年前，就是余英时先生有一本很有名的书，就叫《中国近世宗教伦理与商人精神》。其实就讲到这个所谓士人跟商人的分界可能没那么清楚，就是士人跟商人其实有一个所谓食商如骨，他们之间有一点是互相依赖的。所以举一个有名的例子啊，这就是这个王世贞有名的文人跟詹景凤也是一位很有名的收藏家，他们在瓦官寺见了面，王世贞就说你们这种安徽的商人看到我们苏州人就像苍蝇看到羊肉一样，就是聚在那里了。詹景凤就说其实不是，苏州人看到西安的商人才是像苍蝇聚在羊肉一样，就是说他们两个是 互相是依赖的，不能说就是文人可以那么瞧不起商人。他们之间的合作其实材料是非常的丰富，然后什么是商人，商人过了一代，如果他们又是好读书然后有能文，其实也就提升到文人的地步，所以这个界限是非常不明显的。这个我就不多讲了。还有一点需要补充的就是，很多时候我们说到这个社会等地跟文人身份这个问题，很多时候是变成一种所谓 identity politics， 所以他们就讨论他们的身份。其实身份这个字很有时候很难说，因为每一个人的身份可以从很多方面来说，有时候其实是一种地域意识，像嘉兴人看不起苏州人，苏州人又看不起哪里了浙江人，就 这种讲法非常的多。还有就是文人相亲，无论你的地位有多高，另外一位文人可能就瞧不起你了。董其昌是很有名的，文征明就有一点瞧不起他，觉得他的话普普通通，像这种互相批评的情况是非常之多的。但是这个为什么要举这种种例子呢，就是讲一个很基本的问题，就是风雅跟经济之间的关系。到了钱家的时候，这稍微晚，比先前的材料晚了一点，就是钱勇这个话，富贵尽俗，贫贱尽雅，真的是这样子吗？我们往后还可以讨论呢。但这个是很奇怪，就好像说雅这个东西它是建立在对物质的
欣赏上面，对不对？但是他对于物质又有一种抗拒，所以觉得贫贱反而是没有东西的时候可以压起来，但是没有东西的时候也是压不起来，所以可能就是要贫贱跟富贵有一个折中，然后怎么样在贫贱之中能够达到富贵啊，俗中大，这样子才算是俗中带雅，或者雅中带俗，这样可以互相得到一种相辅相成的意思。但风雅的经济基础这个问题我觉得太有趣了，所以后来讲的《红楼梦》还要讲。然后呢，如果一个东西我们被认为是雅物的时候，它还 是不是商品啊？像张彦远在晚唐，他在历代名画集他就说，很有名的话你就不应该讲价钱，但是在历代名画集里头他是讲了价钱，还列举了应该卖多少。米芾是非常有名的画家跟书法家，他也说书画不可论价，那他本人呢是经常到那个上国寺去买东西，然后买的便宜的时候他 很高兴，也在笔记记录下来。李玉华也说，我们对东西如果是雅物的话就不应该用买卖 来讲，我们是应该把与这个东西建立一种感情关系，所以可能只能说嫁娶，不能说买卖。但是李玉华其实本身就是一个所谓 cultural entrepreneur， 他是一个文化经济，他也是在他的魏雪轩日记跟其他笔记里头记录了很多他的书画的经营的方法。但是雅物究竟是不是商品，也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这个是一个小小的记录，就是在会试为言里头的一个记录。我看了这个时候很惊讶，因为他说有一个叫王羲士，就王谷祥的人，是一位 明代的一个士人，当了官了，他得到沈周的几幅画，沈周是很有名的画家。那另外一个人要买，是一个俗宦要跟他买， 愿意出200两，他不愿意买。那后来另外有一个人叫王熙元看到了，就跟他谈起这个事情，那个王谷祥呢就说这个话真的是遇到一个真知己。所以我本来我看到这一句的时候，我以为就王谷祥就把这个画就送给王羲之才对，对不对？因为他是看到送给这个王羲元才对，因为他是真知己嘛。原来不是，原来他还卖得更贵，他以他的庄园来换取这个画。这样的话他提出200金这个说法是为了有抬高那个画的身价呢，还是怎么样？就是说的很微妙，好像说不论价，但是讲到最后还是论价的。这个我就不讲了，因为重复了前面，而且还有我们看一点时间啊。好，就是要有掌握的好一点。反正都是讲到这个雅道跟价钱的问题。好，我们回到刚才说这个雅跟俗啊，怎么样？就小众跟大众的问题是怎样说呢？就是如果每一个人都很风雅的话，你怎么样才可以表示你是与众不同？你如果要表示你是与众不同的话，可能你要做到不避俗，就是你反而要表示一点俗气，这样才是真的雅。比如说这是李玉华他在讲那个喝茶，当时喝茶最讲究是水是从哪里运来的，所以这个是李玉华跟他的朋友安排了一个怎么样把水从汇泉运到他的家乡的一个做法。运水需要费用，然后这个费用怎么分开来负担呢？他就给了详细的解释。这个开始的时候呢，他就讲怎么煮水神奇，就是我的神情就是好像寄托在这个竹叶的上面的雪，就是很轻很雅的一个意象，对不对？松风起洒，就是吹在松树之间，这个风的声音就在我的起洒之间。因为煮茶那个声音，就水要开的时候，那个声音就通常是比作松风，就对于这种茶的专家来说。所以后面很多是跟茶道有关的俗语，比如说什么蟹眼啊，这个海岸螃蟹的眼睛讲的就是你煮水的时候那个叫什么 bubble， 那个水究竟有多大，那个水开的时候煮的有多大。那所以我们详细就不要说，反正有一半是非常讲得很风雅，讲得很专门关于茶道的一些讲法，讲到后面是一个很现实的一个很一板一眼的怎么去经营
运水的时候怎么 来经营这个事情的一个讲法。他这样讲的，他 不觉得自己是俗，反而因为他能够这样混合雅俗，他觉得我是，他可能 我不知道，我觉得他可能会觉得自己是别具风雅，因为他不避俗。然后呢，我们在这个时代看到非常多的笔记啊，当时有很多这种像什么谱啊、茶谱、蓝谱，什么什么什么录什么制，这些文献里头呢，他都讲很多你应该怎么做一个事情，应该怎么不做一个事情，不然你就是俗。那很多讨论的人就说，这种文字的为什么有这种文字，就是说当时人对于怎么样是雅俗是很在意的，所以要得到这种启示，他们就知道怎么样来行事。但是我们要记得，这是一个非常的标榜，就是像我礼拜五讲的，这是一个标榜吃痞的时代。他们有希望真的能够做到离群利益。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别人都说你应该做什么，不应该做什么，你真的只会遵守吗？还是说你故意要反过来，才显得你有一种独特的性情？比如我随便举一个例啊，文成亨跟其他很多其他人都说你如果你太守规矩的话，那就是场作清态，你就故意把自己装得很清雅，那是不对的。另外举一个吴奇珍的例子，他就记录了他跟一个朋友在灯下看画这个事情。当时呢，灯下看画被认为是很大的犯大忌。为什么？因为那个蜡烛跟什么煤烟会污染到这个画，认为是非常不应该做这种事情。但是这个吴奇珍他就认为他就随着他的性质，这样太好了，我这样做是很风流的，就是这样做才真正能表现我的意趣啊，所以他是故意犯戒来表现风雅。然后如果你对风雅有这么自觉的话，你这种经营风雅的态度怎么说呢？我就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们中文常说的一句话，就是弹琴舞鹤，弹琴舞鹤，就是弹琴的时候那个鹤在跳舞，这个状况被这种情景被认为是很雅的一个场面。那但是赵希古这一位南宋的论者，他就说你千万不要这样子，因为如果你鹤在跳舞，别人很分心，连你弹琴弹什么他们都听不到了，所以就不要做这个事情。但是到了高廉很有名的明代一本笔记，他在《军书八笺》就说，其实可以的，他说我可以教你怎么去训练这个鹤来跳舞。 你要一个小朋友把那个吃的东西这样引动那个鹤，然后你一边在弹，这样那个鹤就会想到 你的琴声跟这个怎么样吃东西是联想起来，它自然就跳舞了啊。但是这个就很有趣，因为他最后一句说怎么可以有一天没有这个忘记亲友，但这个忘记亲友就是一个很雅的形象，但是我们在这个训练过程之中其实有一种机械性，对不对？因为那个鹤不是因为忘记，是因为他知道要吃东西了，所以才跳起来嘛，对不对？才跳舞跳起来。所以这个经营风雅是一个非常可以说是一个非常矛盾的一个论述，因为有了这种经营的意思在后面以后，你还能不能算是风雅呢？你就不是一个很自然的人。我再举一个例子啊，他们都对当时对绘画很有兴趣，看到一个盆栽，他就说这个像什么什么画。看到他们去游山，看到一个山，就说这是究竟是宋代的山水还是元代的山水呢？就是他们对于这个自然的感悟，是通过一种艺术的感悟来，艺术感性来体验这个自然的东西。所以深入画图是一个他们都很期待的一个事情。比如说如果你要画踏雪寻梅的话，你就不会骑马，你一定是骑驴。你的马跑太快，你就不能寻梅了，对不对？一定骑着驴子慢慢的走。那高廉就这里说啊，为什么在这些画里头他们都是穿红色的衣服？因为这样才可以装点景象，这样才像个样子啊。所以我说，他就说我去的时候也一样的，我就披了一个红色的衣服，然后就骑一个就是骑一个黑色的驴子，然后要一个童子来跟着我这样慢慢走。就是说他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他是想到别人怎么看他，他要自身要变成一幅图画。能不能说高廉有一天很高兴就骑着马
然后穿着黑色的衣服就跑去寻梅，那个 他大概不会了，他就觉得这样就是违背了一些风雅的原则。但是有了这种经营的心态以后，那不是说你都中隔一层，你就不是一个很直接了当的去体悟自然的人了。这个就不说了，因为跟前面重复了一些啊，反正就是都是讲到我究竟是画图之中还是画图之外的种种的这种观看，我把它说成是观看的自觉，对于怎么人家怎么看他这种自觉。那其中一个很有名的，不知道同学们有些可能读过，因为张岱这个笔记是非常有名的，就是《陶庵梦忆》里头有一段呢，叫西湖七月半，就是在西湖七月满月的时候，别人怎么去看月亮。张岱的说法是，西湖七月半其实不是去看月亮，你是去看月亮的人。有五类，有一类呢，就是表面说是看月亮，但是其实看不到月亮的，我也来看他。有一些是也在看月亮，也希望人家看到他看月亮的，我也看他。有些是也看月亮，看月亮的人他也看，不看月亮的人他也看，其实什么都不看的，我也去看他。有讲了很多了，最后一类就是看月亮，但是你不知道他在看月亮，他也不特别去看月亮的。所以这个讲到第五种的时候，好像已经境界很高了，对不对？因为他也不怎么在意别人看他，但是张岱还是看之，我看他。所以看之是怎么说？就像一个足球场一样，你不一个一个圈吗？那 stadium， 那你在最外围的时候，你的观看权威是最高的，因为在每一个雅的场面，其实你是有点是斗雅一样，你是要比别人雅。怎么才比别人雅呢？就是你的观看的宽度要比别人高，你能够把所有的人都看在眼内的时候，你就是雅。别人是雅，别人是俗，由你来决定，那你就是雅。我有一点超过了预算的时间，所以我这个我就不说了啊，因为我觉得我需要讲后面的啊。还有再讲五分钟啊，就是这个也是一个有趣的故事，就是这种所谓谁是在行谁是假在行。这里就我刚才不是说当时喝茶的文化最注视的最注意的是水，所以在这里呢，就是袁宏道公安派一个很有名的文人，他的朋友邱长如，因为汇泉的水很有名，他就搬了三十团到家里，但是他的仆人就觉得他的主人很无聊，怎么水就到处的水都一样的，所以就不理他，就把那个水倒到河里去，然后差不多到家的时候才装了30罐水来给他的主人。但是邱长如不知道啊，他就请了很多朋友来一起喝水品水。当时品水的材料是很丰富的，就像你们今天喝酒一样丰富，他们讲的语汇都是非常的复杂。他请人来品水的时候是怎么样的情况？那其他的人以为这个真是汇泉水，他们都鼓鼓有声，就喝的时候在赞叹这个水太美了太美了。但后来才这个故事传出来，他的仆人把他们这个故事传出来的时候，这些人都觉得很没面子啊，有一点为什么我们当时说是那么好的水原来是假的。但意思就是皇帝的心意了，就是你别人都说的时候，我们对于一些东西的品赏是受到别人影响的，你就很难真的有一个独立的见解。然后当时变雅俗的人就对这个问题很在意，就是说别人是这样子，我不是这样子啊。我这是可能是可以是最后啊，哎，还没讲完。OK， 因为我希望留10分钟讲《红楼梦》，10分钟讲《金瓶梅》，所以我这个快讲。我什么时候开始的？15分开始的，啊，所以可以再讲半个小时，好。他们都，我刚才说，他们都有一种自我观看的意识啊。像这里袁宏道就有名的，就刚才说这个公安派的文人，他就说他有一天跟几个朋友去游山的时候，突然见到一位先生，他的穿了一个白色的丝的衣服，非常的鲜丽，所以他的朋友马上就脱了外衣，就表示他里面也是穿白的。为什么这样子呢？为什么所有人都要脱去外衣？就是因为觉得这个穿白的是很美，这个画面很美，他们要加入这个画面才脱去外衣。然后呢，就在喝酒的时候，他们就躺在地上以面受花，就是让那个花落到他们的面上，
多者福，少者歌，就多面上多花的就福一大杯，就喝一大杯酒，少的他们来唱歌，这个好像很风雅，对不对？但是呢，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是一位现代人，就总想一堆三十几岁的男人躺在那里一面受花，是有点矫情，有点顾影自怜的感觉。可能是因为我没有达到古人的境界，不知道他们其他人看着他们是怎么样。但是无论我们怎么来断定这个场面呢，但 我可以肯定的就是，当时对于怎么样是矫情这个问题，当然是有体会的， 有领悟到这个问题，因为是一个潜在的问题。还有讲的一个 讲到这里，然后我们就可以谈小说。这个所谓化俗为雅啊，那李渔呢有一个很好的讲法，他说谁来决定什么是雅俗？因为如果谁都同意这个俗的话，那就同意是这个是雅，这个是俗，那就是一种共识，那没有什么意义。只有那一种能够化俗为雅的人，他的境界才是最高的。他就说上厕所也可以很雅，脱了衣服不穿衣服，种种很卑琐的事情，可以都有，其中有雅的地方，就看你怎么说。所以越是不雅的，你越能把它看说成是有情趣的，那你的功力就更高了，对不对？所以李渔当然继续如此，他认为自己是做到这一点。他另外有一个说法，就是我把他的窗变成一个画的框一样，这样的话别人经过，如果是美女当然是美人画，但是如果是老头子，那也是一个很有趣的画，什么东西都可以变成我的观赏世界里头的有意义的东西，因为决定的是我的主观的这种观赏的能力。好，我呢因为超过了五分钟没关系啊，我们就接下来就讲一些就这个雅俗的问题跟我们读小说之间有什么关系。我不知道在座的来宾有没有读过金瓶梅，因为我发觉这个书还是比较少人读的，因为在政大演讲的时候好像只有两个同学读过啊，所以我 can't assume anything， 可能很多同学没读过，没有关系，我们就稍微一边讲一边的解释一下。那也是明代 一本极重要的小说，就是文学史里头第一本的所谓人情小说，礼拜五也讲了一下了啊。好，那《金瓶梅》是怎么回事？《金瓶梅》是一个很市井的书，所以呢，里头所有关于雅的文化的东西都变得非常的市井化啊。我举一个例子啊，这是在四十九回，这是这位蔡状元啊。这个蔡状元后来当了御史。这是这个书的终点的时候，当时西门庆这个奸商到那个地步已经是很富贵，所以蔡状元要来见他，跟他借钱。那西门庆就预先准备了两位妓女来陪这个状元御史过一个晚上。那个蔡状元看到这两个妓女的时候呢，欲进不能，欲退不舍，想要接受，不好意思啊，不接受他又舍不得，很尴尬。他就问西门庆四全，因为西门庆有一个字是四全，这个是比较雅的字。那蔡玉是本人的字是一全，书里头还有一个王三官，他是号三全，另外还有一个读书人，但是很不堪的读书人，他叫魁轩。所以那个评点的人他说啊，你看你们把自己的字都是什么什么权什么什么西什么什么宣，你们看到这个书友大概就不敢这样称呼自己了啊。Anyway， 他就说西权，你为什么对我那么好？恐怕不可以吧？那西门庆就说啊，这个跟当日东山之游有什么不分，有什么分别呢？什么是东山之游？东山之游就是东晋的谢安，一位很有名的名臣，东晋名臣谢安。谢安有很多很有名的事，但希望其中一个事情就是他西记游山的故事。他跟一些记者去游山，那但是他又不出来救世。那其他人就对他说：“你这样子如苍生何？你怎么样？怎么可以这样子？”所以西门庆这样说是把那个蔡玉是比作谢安。为什么这个比喻是有趣呢？因为谢安这个比喻啊。这个所谓文化符号是
很特别的。当时的文人如果他们要去嫖妓，可能他们就觉得自己是谢安，就是说我虽然是忧国忧民，但是我还是很风流的，所以我像谢安一样。谢安后来也是救国救民，对不对？所以这个，所以这样一讲的话，就是不光是我们怎么来理解这个比喻，是说作者在讽刺这个蔡玉氏跟西门庆，还是说连这个文化符号都受到污染了？好像这个种种的，很多我们认为是理所当然的一些亚文化的，怎么来了解他们？好像也我们也怀疑起来的，应该是。真的可以这样讲吗？我比如说我真的是可以去风流，然后有就是这个讲法究竟对不对？所以意思就是说，群疑的不光是被讽刺的人，还有这个文化符号本身的这个解释架构，可能也受到牵连。这个时间不知道够不够，我随便讲一讲。就因为如果你光看回目，是《金瓶梅》有很多很雅的回目，比如说潘金莲雪夜弄琵琶，你看到这个回目，潘金莲你们都知道是谁啊？雪夜弄琵琶，你就想到哦，什么时候是雪夜弄琵琶？一定就是有什么闺怨啊，所以才很幽怨的就弹琵琶，然后就一个思妇的一个常见的一个画面啊，这个是诗词里头经常有的描述。但是在那一回里头，潘金莲雪夜弄琵琶的时候，他弹得很大声，他是要李瓶儿听到，因为西门庆在李瓶儿的房间，所以他越唱越大声，就有一点就是控诉你为什么到别人的房间去一样。所以那个用一个雅的意象来讲一个俗情，就是这也是就是金瓶梅的一个惯技啊。西门庆书房赏雪，李瓶儿梦诉幽情也一样，你看到就西门庆坐在书房在看雪那个赏雪的，这个对于不讲普通话的人来说，这个雪字是很难的，赏雪的。西门庆书房赏雪，李瓶儿梦诉幽情。So it's that chapter。那在那一回里头呢，如果你刚看回目，你就觉得是一个怀念他的刚刚过世的妻子在那里看着雪，在怀念他，应该是一个比较优雅的场景。然后那个李瓶儿的鬼魂又来看他，应该是大概真的是怀人到了那个地步，然后就招致那个已死的人来入梦，大概是这个意思。但是你看那一回就不是那么一回事，在整回里头，西门庆坐在哪里？戴是戴着一个白色的像那个校官一样啊，但是来讲的是什么人呢？谈生意了，谈怎么官司怎么去贿赂谁谁谁然后突然有一个妓女就正爱月就送来一些点心叫炮罗，就是一些糕点之类的是奶油糕点李瓶儿生前也很会做这个东西，但现在正爱月这个新的他喜欢的妓女也送这个东西过来，所以他的那个帮贤英伯爵就跟他说啊，那这没办法了，真的是我运气太好了，以前就是李瓶儿做给我吃，现在是郑爱月做给我吃。那你的感觉就是本来是对一位你钟情的人的怀念，但讲到后来就是好像这一位钟情的人是可以代替的，因为现在郑爱月的糕点也可以代替李瓶儿的糕点。然后后来有很多更不堪的情节，就是因为西门庆跟李瓶儿的那个夭折的儿子的奶妈又好起来，跟如意儿是同一回，然后跟潘金莲又怎样怎样，所以就是这种优雅的形象跟很俗的情节会经常是这样子连接在一起。其实那一回里头讲的最有意思的并不是雪镜是。西门庆在那一回就讲了很多这个所谓依梅是一种吃的糖果，他讲的津津有味，反而是不是那个糖果他好像还是比较能体会，雪镜大概是不怎么能体会，他是一个很俗的人。
我有一个情形，我觉得很有趣，因为西门庆本人对于这个物没有什么，除了讲那个衣美以外，就是那个吃的东西以外，他其实没有很多讲到他的物质生活非常的丰富，但是其实没有讲他怎么样去感受这些物质。讲的最多的是一个叫应伯爵的人，应伯爵就是那个书里头的一位帮闲，一个。不知道怎么说，就帮闲吧，就是他的一直在旁边说笑话来讨这个西门庆的欢心这一个人。但是呢，这个作者又让应伯爵的眼光看这个很多情节，就是我们很多时候看到一个环境是怎么来看，就是用应伯爵的视野来看。这一点我觉得挺有趣的，好像这么一个俗人，但是作者是觉得他的视野能够看出一些东西来。所以你这里是看是说的是西门庆的书房，你就觉得啊，虽然很多名人山水在应伯爵的眼光里头讲的也不过是零表而已，也不怎么讲那个山水确实怎么回事啊。然后有一些书架，但是也没有讲上面有什么书，其实里面的都是来往的白贴之类的东西，就是记录送了什么礼物之类的东西。这就是我刚才说的怎么样化雅为俗。这我大概就跳过去不讲，但是我的记忆是这样，我觉得写的最雅的其实这个一位郑爱月这个妓女的房间。然后这样写的话，其实就是把这个雅的东西变得非常的商品化，在这个描述里头。这一段在修缮本后来都删去，因为金瓶没有两个系统，这个修缮本里头是没有的。我们呢，因为时间的关系，对不起啊，有一些就跳过去，我这个也不讲了。这个，因为本来想要讲的就是，我们想一想，在文学传统里头有什么母题是最能够引起我们的雅兴？其中一个就是才子名妓的故事，在《金瓶梅》里头是没有才子名妓的故事，有一个是侧写的，就是王三观跟郑爱月之间的关系，但是那个故事。不是这样来写的，他是从侧面把它写成是两个妓女怎么在争锋的故事，就这个也是把一个所谓雅的母题怎么改装的一个办法。那这种雅物在这种下层转移的过程之中究竟产生什么作用，这是我到现在还没有一个很好的答案的问题。当然就比如说这里是那个范部的杨家，就是孟玉楼原来的夫家，这个是卖布的家，卖布的人家，所以有一个凳子啊，什么什么去淘那个染色的染料，但是呢，又有四幅的名人山水。那这样的话，那个名人山水的意义是不是已经改变了？就是来装点一个普通的卖布人家，根本他们也不知道这个名人山水什么意思，他就装在哪里啊？然后在另外一个场景，就是这个王六儿的。就是西门庆其中一个情妇的房间，有了张生遇见崔莺莺的图案。在这些《金瓶梅》里头，是有一连串的关于《西厢记》的典故在里面。那《西厢记》这种，就是我们认为是浪漫爱情的典故，到了这种环境里头，它的意义怎么被改变？这个也就是在我们说的这个所谓下层转移。但是我觉得有意思的就是，因为真的对物质世界非常有感悟的是那个帮闲应伯爵，所以他有很多品物的场面。当然他的所谓品物，很多时候呢，就是说把一个东西夸赞得非常美妙，为了奉承这个西门庆。像在这里他就把西门庆刚买到一条带子，说什么是通天犀啊，什么怎么了不起之类的非常多。李瓶儿死了，他的棺材怎么样了不起，跟可能是当年那个陶渊明的桃花源也有一点关系的，也是乱讲的，这个挺多的。应伯爵有很多这一类的笑话，不是笑话就是这种奉承话，就是表示他对这种物质的这种感觉是非常，其实有他有一种敏锐啊。这个例子比较有意思，就是当时有一个太监送了很多菊花给西门庆的家，应伯爵就一直在夸赞那个花有多好有多好。看到后来呢，他就看到这个花盆，他就说这个是很特殊的做花盆的做法，这个花盆呢是怎么样官窑双窟成浆盆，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样盆呢，说得非常的
很复杂，怎么做。我为什么会注意这个文字，我就觉得因为在明代啊，这种檀物的文字里头，他们其实有时候是非常的对于实际上一些东西怎么做，然后怎么去论定他们的价值的时候，是非常的仔细的，有一点像应伯爵在这里讲的话一样，所以他不是纯粹在乱吹的，他真的是挺懂的这个看东西，然后作者对他这种看东西看得那么准呢，也是有某程度的欣赏，那就是对于这个俗人品物他有一种欣赏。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可能就因为这个，在这个世界里头已经没有所谓雅人的品物，所以已经雅有从一个雅的观点来肯定一个物的价值的时候，已经是没有这个可能了。而且他有时候他有一种天真啊，像这里他在吃鲫鱼，他鲫鱼太好吃了。这一段是那个谁，孙漱雨也讲到这一段的，很好的一本书《金瓶梅的艺术》。他就说他鲫鱼太好吃，他说你这么吃了，从牙缝里头挑出来还是很好吃的。那讲得很俗，对不对？很俗之中他有一种真，所以你能够理解他这个对这种感官的感那种领悟还是有一种真实在里头。我就稍微做一个结论，要不然讲不到《红楼梦》，我还再讲十五分钟。这是我刚才说的我没有解决的问题。怎么说呢？这书里面很多以雅俗的不协调来，他这样不协调是为了什么？是讽刺书里面的人有多么无耻，多么没有品味，还是怎样？但是在这个没有正面代表雅文化的情况以下，是不是雅文化本身 也有一点面临崩坏的考验啊？然后这种如果品物代言人是像应伯爵这一类俗人，那是不是说我们对于雅俗背后的这种道德判断也引起了一些问题？那个我们往后还可以再讨论啊。好，我终于讲到我比较懂的书啊，我就讲到这个金瓶梅我不想说，我们来讲《红楼梦》啊，《红楼梦》东西多得很。当然，《红楼梦》讲《红楼梦》名物，差不多是一个专门的学问了，什么东西都可以考一番，就写一篇论文了。然后，这个作者又是那么兴致勃勃的，有什么东西他会讲。有时候这个讲这个东西是什么，跟情节没有什么关系的。像这里就是说刘姥姥到大观园的时候，贾母就说这个啊沙是有很多种的。然后一种是怎样，就这样排列，说了很多颜色，这种很奇怪。有另外有一回就是，薛宝钗的丫鬟在打这个结子的时候，她一直数颜色，数了一大堆，好像在这种铺叙里头，作者是有一种乐趣的，就把东西是怎么样讲的时候，他有一种乐趣在里头。然后呢，就是丫鬟也很能够欣赏东西，比如说这个袭人就问这个白玛瑙的碟子到哪里去了？那个晴雯就说啊，我送荔枝的时候，那个探春啊说这样子的盘子放上荔枝才好看，但这里叙述的时候就不光是说探春的品味，好像晴雯也很能够参与这个对于品味的世界，所以这《红楼梦》的格调是相反的。《金瓶梅》就是没有雅人俗人来品物，《红楼梦》里头是俗人，其实他们品了也可以有一种很雅的对于物的品味在里头。讲到之后就一种流连光景，好像就讲这个，他就很开心，然后可以回到那个世界一样。那《红楼梦》当然讲到之后是一种文人趣味。但是其实他的文人趣味很特殊，他没有我们刚才讲到这个经营风雅，《红楼梦》就没有这种经营风雅，他是特别故意去讲他不是经营风雅，他的讲法是刻意去求雅的，他好像不是很愿意这样去写，所以他反而是把风雅的事情跟游戏联系起来。怎么讲呢？我们讲一下，我们可以看再回去看大观园里头他们成立这个诗社，这个前因后果啊。讲诗社的时候，探春没有读过《红楼梦》的时候，探春是谁啊？探春就是他的那个妹妹就说啊，你要就指着宝玉说你要小心啊，总不许带出闺阁字样来，你可要留神。
那这个就很有趣，第一个宝玉不是女孩子，为什么特别谁都不警告，就要警告宝玉说你不可以写得像一个女孩子，没关系，反正宝玉就是群芳之冠了，所以 也把它算在里面，没有关系。但是这个说不要像女孩子，这个就是很有趣，因为平常我们讲到《红楼梦》里头的诗词的时候，很多就会说哦，其实是人物性格的表现，当然也是人物性格的表现，比如什么珍重方知奏言文，珍重方知奏言文，你就知道那个薛宝钗的话了，什么现在记不起来了， 但是有一些 你觉得比较飘逸的，你觉得就是林黛玉的句子，当然这种情况很多，但是在作诗的时候，很多时候他们故意是说不是以本人的身份来写，为什么要这样子，比如说这里的什么什么，这用广东话读了，你们可以，因为会国语的人可以自己看了，萧疏篱畔磕头坐，清冷香中抱膝饮，磕头磕头就是你不戴头巾，抱膝就是你这样抱着膝头，那女孩子是这样子做的吗？在清代女孩子为什么要戴头巾呢？所以这个不是女孩子的口气。然后短鬓短鬓冷尖三径龙角根，香艳九秋霜，这个也不是，他们怎么会是短鬓，他们就是秀发如云的时候，对不对啊？怎么会染了秋霜，他们哪里有白头发，才十几岁啊，所以这个不是女孩子的口吻，因为就是说他们在作诗的时候其实是扮演一个角色。那为什么扮演角色重要，就是他们很风雅，但是他们也是有一种若即若离的态度 来表现这个风雅，所以他们也是 以一个文人或者一个别人的口气 来表现这种风雅。所以后来这个游戏，就是我刚才说游戏的目的，就是为了要表现一种若即若离，不即不离。香菱学诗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就说你们不要取笑我，我不过学来玩罢了。那其他人就说我们都是在玩， This is just a game， 就游戏一样，我们就如果真的把这个看成是 真是做事，人家 要取笑我们了。当然这个也是有一点此地无银三百两，当然这里也是意思也说他们很重视这个诗，但是一方面他们 又把它说成是一种游戏性质的一个活动。《红楼梦》呢，我说为什么不是刻意为雅，就是因为它有很多场景是它故意把俗的东西说成是雅，比如说在四十九回，四十九回就是琉璃世界白雪红梅，那下了一场大雪，他们在梅花开了，他们在那里就像我们今天说的 barbecue、okay? barbecue 没什么了不起，但当时的话就是把生的肉放在那里来烤，你看着它怎么烤，就是有一点血肉淋漓的，他们觉得有点不雅，所以那个老太太看到那个夫妇看到他说，哎，这个怎么看他长得那么清雅的公子啊，跟女儿怎么吃起生肉来了，他们说不是不是去生的，我们还要把它烧。但无论如何这个场景就是特别因为这个连句作诗是很风雅的事情，但是偏偏要把他们说怎么吃着有点生的肉，这样才可以把那个雅韵带出来，要他们就做一点俗的事情。因为那个回目是琉璃世界白雪红梅，脂粉香花各声谈闲，就是你脂粉就 把那个有一点腥的东西膻的东西这样来吃，才表示他们的雅。刚才我们说到风雅与经济的问题，这是《红楼梦》极大的一个问题，因为你诗社很风雅，但是你谁来支持这个诗社，一定要有钱的才可以支持，所以当时他们是邀了王熙凤来加入他们的诗社。王熙凤那么聪明，就是水晶心肝玻璃人，怎么不知道是这个事情，所以王熙凤就说你们哪里是要我来做诗，我又不会作诗作文，你们不会要我当这个进钱的同商罢了。然后他很不服气，就说李纨你这个就是宝玉的哥哥，就已经过世的哥哥那个嫂子，他说李纨你是最多钱的，为什么你不来支持这个事情，所以李纨就骂了他很长的一句话，无赖泥腿世俗专会打细算盘分斤薄两的话。但是刚好就是这一位无赖泥腿世俗专会打细算，就是这一位才能够支持这个诗社，所以后来
王熙凤，我说我当然是愿意支持你们，所以就给了他们50两银子。后来在过了几回以后，他们有一次联句，王熙凤虽然好像不识字，但是他还做了一句诗，就一夜北风紧，别人还夸他说啊，你这个起得太好了，因为后面都很开阔，可以写很多东西，好不好是另外一回事。但是为什么王熙凤的加入那么重要，就是因为其实《红楼梦》一个很关注的问题，就是这种所谓风雅的跟情结合的这种境界跟现实世界的关系是怎么样。那所以这个诗是怎么去支持它，就是这个问题的一个反应，一个侧面。那《红楼梦》里头人是不怎么认得钱的，有一次这个晴雯生病了，请医生来看，那个大夫应该给他多少钱，那麝月不过是一个丫鬟，麝月也不知道，我哪里知道 是多少算是一两银，我不知道应该给他多少。那宝玉就说，那随便给他一块 大的就好了啊，我又不做买卖，算这是做什么， 好大方啊。那个麝月就怎么就捡了，那个老太太就笑他，你这样太多了，怎么说了一通。那但我们也不要太认为这种他们这个太不像话，就 不知道怎么样来算一两银，因为这个其实挺有学问的。因为我在教这个的时候还特别给学生找来一些材料，因为当时怎么算一个银子， 你因为那个银的价值是跟实际重量有关系， 你怎么知道多少是一两，跟你现在一个钞票不一样，对不对？你会用那个 等子、你要用等子，然后如果那块银太大，你还要用夹剪 来把它夹掉，所以这个是学问。我们不要以为麝月就是很不像话，其实这个挺难的，要是我大概也不知道，应该要有学问。后来大观园他们有了一个改革大观园的建议，就是呢认为大观园既然有那么多花花草草的东西，应该是可以用来进义，应该是可以有收入的。那这些宝玉跟众女啊，这样不是生产啊，只有花费，这样是不对，我们应该改革大观园。那改革大观园谁来建议？当然要是你们没有读过也可以猜想到，一定是薛宝钗跟贾探春，因为大观园就只有他们两个人比较有这种实际的，对于实际作为的考虑比较有想法的两个人物，对不对？但他们在谈改革的时候就很有趣，他们就用了很多学问来谈。宝钗就说，因为探春说了一句话，说我原来哦，这么一花花草草都是值钱，我还不知道。宝钗就说，你这个真的是太过分了啊！你们读书的难道没有读过朱熹有一篇《不记其文》吗？不记其文就是说我。果然有这篇文，因为后来我把它找来看，不知其文就是我对东西的珍惜就像我珍惜自己一样，所以这样讲的话就是表示我尊重这个物的价值，其实不是一个世俗的事情，是我对于自己的人生的这种价值 也来重新来肯定，所以这个说法是很正面的。但讲下去呢就有一点奇怪，因为探春就说看了，但是这个虚笔扶词，这个随便讲讲而已，你怎么看得那么认真？宝钗就说，你这样连朱熹都说是虚笔扶词的话，你真的就是太利，就是被利欲熏心啊，利欲熏心。就是探春就说，就举了一个，他就举了一段，他就说你这么一个通人，怎么没看过几书？就朱子的书，他说有一个叫箕子的，登利禄之长，处运筹之介者，从尧舜之子被孔孟之道。第一个没有这本书，这个箕子是不存在的。但是我们去想一下那个文意是什么？这一段话就是说，有些人呢、他们登了利禄之长，然后能够运筹就运筹帷幄，能够这样子呢？他们虽然用的是尧舜这类圣人的话，但是其实背了孔孟之道，意思就是说我们如果真的是太关心利益的话，我们会违背圣人的大道，所以这个有一点是反过来说
太关注利益，太关注经济是不好的。但是这一段话有说的那么离奇，因为他引了一本不存在的书。那曹雪芹读了很多书，为什么要引一本不存在的书？好像是故意这样 来把它说成是一个假作真实真亦假的一个情况啊。讲了一通以后，宝钗还说了一句话，说学问是正事，但是如果不拿着学问来提着，就流入世俗去了。意思就是说，虽然是薛宝钗跟贾探春那么有为有作为的人，他们对于追求利益，或者说把风雅的事情变为追求利益的事情，他们很犹豫的，其实觉得这个还需要拿学问来盖着来讲，而且还有这样真真假假的来有一个距离，所以讲到最后还是一个他们认为是一个问题，并不是说真的能够好的东西就不是美的东西就不一定是有用的东西，就是可爱的东西不一定是可信的东西一样啊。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个他们这样心力除弊的后果是很坏的，因为引了一大堆老太太进来，那老婆子就管那些小女孩怎么去摘花，不要摘花，不要摘草，就是很讨厌。所以让你的感觉就是哦，果然如果我们要把一个要把这个美的世界变成一个有用的世界，这个不是那么简单，可能不是那么容易做得到的。有这个假设，有这个可能，但是到最后可能是没办法做到的。就像我们小时候读这个 Truth is beauty, beauty truth, 可能真理就不是美了， 就是美的东西不一定就代表真理。我再讲五分钟，你原谅我过了时间，五分钟可以啊。我很快。然后我为什么说了很多对雅俗的有一种关怀是为什么？因为宝玉其实他是有心要重新界定所谓雅俗，因为他觉得雅俗这个是跟一般人认为的怎么去处事，怎么去做人，这种种种道理都连在一起，他有一点很讨厌。所以他说，所以他自称是俗中有俗的一个俗人，就表示我要与这些把雅跟社会规矩联系起来的东西，我要与他保持距离。这个我礼拜五，这是礼拜五已经讲过的，我这里就当然很多同仁很多来宾当天没有在，就是在中文大学的时候已经讲过，就是讲到最后就是这个市场价值跟主观价值的问题。因为宝玉说我不过是俗中又俗的一个俗人，他的意思是说我不愿意接受市场价值，我要用主观的价值来论定其他东西的对我的生命的意义。这当然是一个很好的题目，但是是一个极麻烦的题目，就带来很多不能解决的问题。好，所以我在最后我写错了，以为是三十九回，其实是记错了，以为是三十九回，其实是四十一回。你们都知道在这个大观园里头有一段很重要，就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刘姥姥就第一次就进荣国府是在第五回，就是三十九到四十一回，她再去大观园。那刘姥姥看大观园当然就觉得简直是另外一个世界，她是一个很群俗的一位老太太。那大观园里头又有一个带法修行的一位尼姑是妙玉，她是刚好是刘姥姥的相反，她是极为清洁，然后极为自以为清洁的一位女子。但是后来结局很惨，所以当时他的关于他的预言就是说玉洁何曾洁，云空未必空。刘姥姥刚好是相反的，因为跟刘姥姥就我们现代人看起来其实有时候我觉得有点不自在，因为把他讲得那么不堪啊，什么取消他，把他讲成是动物一样，什么牛啊，什么蝗虫之类的比喻，我有点太过分了，毛毛虫什么之类的。他是跟动物连在一起，然后妙玉就跟这个就是俗尘不染的世界连在一起，所以好像他们是相反的，但是他们跟大观园的关系其实有一种平衡。因为刘姥姥看大观园就是一个外面的人，妙玉看大观园也是一个外面的人，妙玉自己觉得比大观园更雅，大观园当然觉得他们比刘姥姥更雅，
所以这个雅就变成一个等地的问题了，就你看我，我看你，可能那个可以转换过来的。有一段是讲喝茶，我同学们有些如果没有看过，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很有趣啊。妙玉后来就请了贾宝玉、林黛玉跟薛宝钗到他的房间栊翠庵去喝茶。他就给了宝玉一个玉杯，宝玉就说怎么事法平等，他们两个得到那么珍奇的东西，你给我这个玉器。妙玉就说哪里是玉器，这个已经是非常珍贵的。宝玉就说入乡随俗，到了你这里自然是把那金玉珠宝一概贬为俗器，意思就是说我到了你栊翠庵，金玉是宝贵的，也变成俗的东西。那这种讲法呢，就是我刚才说栊翠庵看达官员就像达官员看刘姥姥一样，就是所以栊翠庵的逻辑是达官员的逻辑，就是说达官员认为自己用可以他们自己来决定价值，栊翠庵也一样，他们认为哦，我妙玉非常高洁的一个人，所以我可以把这不屑一切，我可以这样子把金玉也看成是俗气，是这个意思。然后黛玉哇，你这个水是什么水？是旧年的雨水。妙玉就说啊，你这个人竟是大俗人。那林黛玉是什么时候被人称为大俗人的？只有林黛玉说别人是俗人的，对不对？因为宝玉把那个什么北静王的念珠给他，他什么臭男人拿过的，我不要。那个水溶是一位贵族，但他还以为这个臭男人我不要，所以他是只有他说别人俗，从来没有别人说他俗。但这里妙玉就说他俗，因为好像妙玉的境界还要更高一点。他说我这个是梅花上的雪拿过来的，然后埋在地下，怎么样舍不得吃什么什么的。关于这个我们可以往后再讲这个水的问题啊。就是说我们可能很同情大观念，这种面对世界的时候觉得由他们来决定价值这个观念，但是我们如果把这个命题看到一个更夸张的更进一步的境界的时候，我们就看出问题来了，好像妙玉就是他们一个更夸张的一个代表而已。他们那杯子有很奇怪，因为薛宝钗的杯子有一个很奇怪的名字叫班宝甲。班宝甲他说是近代，就是五世纪时候的一个珍玩，然后到了宋朝的时候，苏东坡还在秘府，就是宫廷里头看过这个很神秘的杯子。那个张心之就是十九世纪的一个读者，他就觉得啊，这个很明显，为什么叫班包甲？班就是分瓜，分瓜就是破瓜，破瓜本来是十六岁的意思，但同时也有一种暧昧的，就是情窦初开的意思。他认为薛宝钗一直在暗恋宝玉，一心要当宝玉的将来的妻子，所以这个就是把他的心机表明出来。这个当然我们不必同意啊，但是他是觉得这个名字绝对是有一些含义在里面。这个写错了，周汝昌。拼音的时候有时候快就没看准，就周汝昌就认为班包甲也是班包甲的意思，就是包着甲的东西。薛宝钗是一个非常端严的人，所以你说他甲也未尝没有道理啊。我就去找甲是这么一个杯子，就是一个商周时代的甲是这个样子的，但是如果他是班包甲，我猜想一定是他颜色有一点像那个刨瓜才可以，对不对？所以也许有可能是玉器，我不确定啊。反正在电视剧里头是这个样子，什么都不像。在下面，那林黛玉的杯子是什么？林黛玉那个杯子叫点西桥，周汝昌就认为是姓西桥，他查了很多版本，他认为应该是姓西桥。前面说到那一位张心之，他就很兴奋，他说为什么是西，因为是心有灵犀一点通，因为黛玉跟宝玉的情是很纯洁的，就纯粹一种心灵的，就心有灵犀一点通，所以他觉得是这个意思。但是西桥就这个在广东话就不行，因为广东话是 CQ and Q 开，但是就听起来不一样，但是在普通话是蛮像的，西桥跟西桥。
所以沈从文这一位对文物很有研究的一位学者跟小说家，他就认为两个杯子都不是讲林黛玉跟薛宝钗是讲妙玉，因为做作势力和虚假都在这个上面了，就是 清洁跟风雅都是表面上的。那我们不必同意周汝昌、沈从文、张新之的讲法，但是你们退一步来想，为什么这个杯子有那么奇怪的名字？因为有一连串，就是这个跟甲、包甲、乔乔，有就是甲的意思，乔乔西都同音，对不对？就在这个极雅的场景啊，就他们的用器很雅，然后他们对水的考究也很雅，在这个极雅的场景后面，就是表示一种对雅的坚持，后面对俗的摒弃，后面是不是说后来这些东西就跟这个情的世界一样，终归虚幻？然后这种我们要求情、要求美的境界，是不是说只有在贾雨村人里头能够追求？所以这样来写，是不是说曹雪芹对于这个世界的可能性，还是就是有一种就对这个世界的矛盾，还是通过这样来表现出来啊？时间是过了一点，没关系，我们就因为我就不讲后面这个，我们还可以再来讨论的。我就综合一下刚才的话题，因为跳来跳去，可能那个来龙去脉是怎么样，来宾们可能都已经忘了啊。那我就列举一下我们刚才讲过的种种的题目，包括雅俗的交错跟互动，然后经济结构以下怎么去谈雅俗，雅俗跟道德之间的关系，谁来界定雅俗的权威的问题，然后通过雅俗怎么样，其实抒情传统对记这个传统里头怎么来表情达意的一种记性。讲到最后，我觉得最有意思就是这个艺术境界跟道德境界的问题，就是我刚才说这个所谓 truth 跟 beauty 的问题，就是你那么去投入 去建立的一个那么美的世界，究竟如果它的美是那么脆弱的话，是不是说它有一个内在的一个道德问题在里头，所以才不能坚持下去？真的是这样子吗？这样讲又好像很道学，但是这个雅的背后真的好像雅跟正脱离了以后就是会有一种犹疑，然后越是去坚持这个事情，可能引起的问题也就更多。所以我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谢谢李慧仪教授的演讲。现在有请华伟教授主持接下来的问答环节。今天的演讲非常非常的丰富，我想真的都是欲罢不能。我想在哈佛大学的学生如果听到李老师讲《红楼梦》、讲《金瓶梅》，真的都是心意迭出，让你有好多好多的这个思考。雅俗呢，好像我们现在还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生活上所碰到的一个，不管你是对人生的境界的要求，还是对于艺术审美的一种关注，都是相关的。我觉得我们可不可以请刚刚的同学，我们还是把那个放到 PowerPoint 的最后一页好吗？因为这个其实就是所有我们可以走的时候一起去共享的一些问题，特别最后讲到这个艺术跟道德的关系，我觉得是真的很值得这个思考。当然你今天一开始的时候放的那个，你们叫做台湾叫川普，这边叫特朗普的那个家，我在想如果是奥巴马，他一定不会是这种的品味，对不对？就是你感觉到他的价值跟他的人生的追求，他跟他的品味其实真的是有一种关系。所以这个不只是物质文化，其实也讲到是精神的文化的层面。那当然就是说在明清呢，
不管是我所知道的戏曲到了这个十八十九世纪的花雅之争，或者是我们看到这个清初的鲤鱼的闲情偶记，对于怎么样子摆放，比方说什么东西一个桌子上什么地方放一个什么东西才会给你感觉是个雅人，都有非常明确的这个规范。所以这里头牵涉到非常非常多的一个议题。那今天也刚好有非常多的老师，非常多的同学研究生，我就把这个时间就开放给大家好吗？那如果说您想要用普通话、用广东话、用英文，都可以，都可以啊。那我们今天语言不拘，大家就畅所欲言。我们有还有35分钟，好，我们现在就欢迎，好，请。这是我的哥哥。啊，真的吗？真的，真的哥哥，真的。哎，李教授，我想问一个问题，就是我哋对于嗰个雅俗咧。剛才呢教授你講得很清楚，就是雅俗和貧富，就是和物質環境之間的關係。但是我們中國在自從唐朝以後呢，就跟這個西方世界很不同，就是我們中國呢讀書考試是可以做官的。那究竟雅俗和這個貴賤又怎樣拉上關係呢？是，多謝。很好，所以我們歡迎您啊。欢迎你，我是受宠若惊，我不知道我哥哥来了啊。是一个 surprise 是吧？ Yeah, 不想到啊。因为家里从来不知道我做什么，所以我很惊讶，太惊讶，太惊讶，就还没有恢复过来。当然这个贵贱跟贫富也一样的，就是贵，显贵。很多时候你有了这个地位才可以雅得起来，因为你不然很多东西其实很贵很贵重。当然刚才说到的这个对不起，因为我哥哥是用广东话，你讲广东话，讲广东话。因为其实呢，譬如刚才讲到话，即是文人和商人之间的关系，其实他们说很多时候讲到话商人文人看不起商人呢，就很多时候因为觉得他们只是有钱就未必可以读书，但以前读书跟着就考试，考试就有功名，有了功名之后你就可以显贵，咁你显贵之后你可以买很多风雅的东西。所以其实讲到最后都是这个贵贱和雅俗，和这个即所谓社会地位的贵贱和雅俗那个关系都很有趣，但我不知道应该怎样讲好，即係有啲不知所聞，我點講好咧？即係如果係地位高嘅時候咧，你當然可以決定究竟係雅要係俗啦。但係文人如果冇錢，一定要可以質疑你嘅喎。譬如你做咗大官，但係你收藏嘅眼界好差，咁一樣可以係嘲笑你嘅喎。依樣可以嘲笑你，但是情况可能就没那么常见，因为始终中国人对于个 官位仍然是比较看得重一点，即是可以嘲笑那些有钱的商人，但你未必可以嘲笑一个做官而品味甚差的人，这个就比较少见一点，真的起码在文献里面见到的没什么见到。在小说里就可以，对不对？用文学的虚构就可以了，对不对？西门庆不是也是很多钱的吗？对，西门庆后来也当官了，也当官，也买了官了。对。但西门庆也不是大官。对。其实潘在《金瓶梅》里头确实有这个情况，因为即系唔单止系西门庆，而后来嗰个咩翟管家。同埋呢個蔡京，佢哋都係大富大貴，但係佢哋你入到屋企咧，就即係覺得即係金碧輝煌，你唔覺得有咩雅嘅趣味喺裏邊。所以《金瓶梅》嗰個真係一棍打倒嘅，所有全部冇雅嘅人，無論你嘅地位有幾高都好，你官位有幾高，其實都唔雅得出人，也不 chance 啊。即係《紅樓夢》裡頭就用甄寶玉跟假寶玉來做諷刺嘛，也是一樣的，對不對？甄宝玉飞黄腾达，可是他真的是真的吗？宝玉吗？真正的宝玉吗？还是假的就是真的？这就是我觉得在文学里头就有非常多的跟社会层面不一样的一种的愉悦的一种情况，
对，那娴静有句鲤鱼就会说，如果说是女的要打扮，你没有办法就带一些漂亮的那些珠宝的话，她说带一朵真正的花，那就好漂亮了。所以她就是用这个比较 cheap 的方式来达到一个雅的一种东西。好，我们给第二个贵宾好吗？后面。系、hey, 李教授你好，其实在中大讲人化同埋物化咧，我都有听到。咁、咧就我留意到咧，你用人化、物化同埋雅俗咧，你都用呢两本小说嚟到去贯穿啦。咁、其实我喺度谂紧咧，你拣唔同嘅文本咧，其实都会有唔同嘅篇幅同埋效果嘅。咁其实我就想问啊，李教授其实有冇谂过咧，系涉及埋西游？因为《西游记》呢其实是中国的即是、佛家啦，咁变咗咧，我就觉得系能够即系嗰个 breath 嗰个层面、那个 scope 嗰度咧，就变咗有少少可以升华去到 metaphysical。因为我自己觉得一啲literary studies 又好咧，其实佢最终嘅目的系希望帮我哋做过一个 transcendence 嗰个嘅境界咯。咁所以我就唔知道，譬如你教授点样睇呢一样嘢咯？唔该。Thank you。《西游记》嘅问题就比较唔同啲，点解呢？因为其实《西游记》很多很精彩的地方，但是就不是那么跟这个所谓文人趣味的关系不是那么深厚。还有他提出那些比较终极问题，譬如你一个人的精神怎样可以超出这些问题呢，其实已经离开了这个品味这个讲法，所以就比较少讲到这个问题。但其实本来其实礼拜五讲嗰张同今日讲嗰个刚才讲咧，本来就系属于我而家写紧嘅一本书嘅其中两张。本来咧我就冇要讲到《金瓶梅》同《红楼梦》嘅，因为好似太本书即系一来系因为《红楼梦》以前写过，又怕重复自己讲过嘅嘢啦；二来就系觉得《金瓶梅》我又唔系好熟，咁啊不如唔好讲啦。但系点解今次嚟到香港会选择讲嗰两本书咧？就因为我惊住如果讲啲咩话本小说，如果来宾冇读过，咁啊要从头就要将个故事再讲一次，咁可能会花时间噶。但系我谂住无论如何，《红楼梦》未读过嘅都知道个故事噶嘛，系咪？咁可能就易啲入话题，所以系为咗演讲而将呢两本书加入嚟嘅。但系因为做咗呢个功课之后咧，亦都觉得其实亦无不可，可以即系多啲讨论呢两本书。因为虽然讲嘅人系多，但系其实冇所谓要。亦都可以再繼續討論。咁《西遊記》嗰個真係比較唔同嘅，我覺得，因為《西遊記》嗰個真係講到有一種追求真理嗰個意思啦。一方面係追求真理，但一方面就係、遊戲神通，所以即係個遊戲意識同嗰個真理意識同所謂雅俗其實就離開咗嘅兩個唔同嘅關懷嘅問題，我覺得係。很好，謝謝。下一個來賓，那邊。啊，刚才有一个图片可以看看吗？关于这个钱币的。Oh, OK。为什么我要再看呢？我研究啲货币咧吓。到底啲钱咧，如果系以今日嘅主题咧吓，当艺术品欣赏储起佢好啊，定系实用啲使咗佢好咧？最得意就是那個散銀那裡呢， 是想表達什麼呢？問題是應該做錢幣應該作為藝術品來欣賞，還是把它用掉就算了？這個 我也不敢說。 我覺得在當年呢，我覺得藝術品欣賞好一點，但在現在呢，現在只說香港的貨幣呢，沒什麼好看呢。都是洗好啊。啲貨幣咧，其實如果我哋博物館都係特別有一個專門嘅一個學問嚟嘅，關於貨幣係咪啊？我自己就真係不大了了，我自己唔係好清楚。但係我覺得研究歷史嘅同仁咧，佢哋講咗好多即係
中國在明代那個白銀的輸入怎樣影響當時的社會，以及怎樣改變了當時貨物流通，這個很多都講過。誰說得最多 Pomerans， 總之搞明清史的都講過這個白銀和貨幣的問題。我這個為什麼會用這個來講呢，就是，主要都是因為我教書的時候教到《紅樓夢》，講到射月連一兩銀是多少都不知道，我的學生就覺得誰人可以這樣不惜人間煙火到這樣的地步。 他就想法就是好像我們拿著啲錢去買嘢，冇理由連幾多錢都唔知噶嘛，係咪啊？所以為咗解釋呢件事，我先將呢啲圖片揾出嚟，即係解俾佢聽話。當時嗰個銀幣嗰個用法其實都好複雜嘅，因為你除非你係預先已經稱好曬，然後將用個細袋仔裝住曬，然後先知道每一份係幾多錢。如果唔係，你真係要好有經驗先可以用錢。我翻譯這個影梅庵抑語，當時其中有一段就是董小宛逃難之前，為了無雙的父親去逃難的時候，他就將那些銀怎樣什麼是一兩，什麼是一分，什麼三分十分，就用很多細細的卷袋來裝住。當時無雙的父親就很感動，說啊，為什麼可以在逃難的時候都可以精細成這樣呢？但所以這個真的當時來說是一個學問來的。至於說你懂不懂得用那個錢 就比較難說一點，因為就算其實大官員好像真的不食人間煙火，但是大官員裡面我們以前就University of Wisconsin 那位趙光教授，因為他自己原先是搞經濟，他就是紅學家，所以他特別說這個《紅樓夢》裡面那個所謂月錢的問題，《紅樓夢》的月錢就照剛不如賺了一套嘛，因為每個人的月錢跟他們那個身價是很有關係的。譬如花澤人從一兩銀到了二兩銀，就表示他將來會成為寶玉的妾侍，這一類是其實講了很多的。還有 那一兩銀究竟由誰來管呢？是那個位丫鬟來管，因為小姐來管，當然不是小姐來管，丫鬟因為那些什麼什麼什麼媽媽劉太太來管呢，都是一個話題，即是表示呢雖然他們是想進入這個理想的世界，是屬於情和純美的世界，但是他們不能夠擺脫很多關於金錢的憂慮。所以大官員最後風流雲散，其中一個就是因為家敗，這個大家都知道的情節。但是其實背後呢也都有一個，就是，對於這個所謂理想境界怎樣在實際生活裡面維持的一個重要問題的一個思考。好，听得懂，我听得懂，我自己很高兴，我的广东话很有进步。请你好，我想问两样嘢嘅。我想问第一个是我哋有冇可能教到小朋友咩叫雅，咩叫俗啊？即系有啲乜嘢嘢，有啲咩经历系一定要经历过先至可以明白呢两个概念啊？因为小朋友通常佢你跟他講某個概念，佢淨係話哦，你佢就會攞某啲物質或者係某一啲動作去做一個聯繫咯。佢冇嗰種精神，即係我彷彿雅同俗呢兩個concept， 好似有某啲精神上面嘅某啲意味喺度咯。即係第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如果要教一個小朋友雅同俗，有冇可能同埋要經歷啲乜嘢先教到佢咯？第二個係關於雅同俗同埋經濟呢樣嘢嘅，即係一個比較大眾都會明白或者了解的例子，就是荷蘭嗰個鬱金香球嗰個爆破，普個泡沫的嗰個例子咯。佢哋嗰陣時都係成個社會，佢哋都係視呢個鬱金香嗰個球徑一個好優雅的一個咁樣嘅貨物啦。咁樣樣佢哋去你至少打到究竟邊一個人係詞臨尾嗰首，令到嗰、那個即係當嗰、那個因為嗰陣時佢哋話當嗰個球徑開咗花就唔值錢啊嘛，係佢哋要等呢、這個大家不斷推走呢個炸彈咁樣。即係西方都有，彷彿好似都有某一種欣賞優，即係最對比優雅同埋一啲唔優雅嘅一啲咁嘅情況。如果對比翻中國嘅情況同埋對比翻小説嘅情況，你會點樣睇啊？
听得懂吗？余先生，对荷兰的余先生。这个其实都挺难解答，我尝试下解答。第一，我觉得未必是要跟小朋友说这个是哑，这个是俗。因为如果是这样的话，好像讲到是一个很黑板的，我们可以很容易就分清楚什么是哑，什么是俗，这样是吗？当然，如果要看这个 Trump 那个 Trump Tower 那个，我会告诉你这个很俗啊，就是金光灿烂，俗到不得了，那可能忍不住都会这样说的。但是其实更重要的是，如果是纯粹从小朋友的角度来讲，希望他们多读书，多些知道，譬如你看画，你叫他多看，自己能够有些分别是什么好的，什么不好的。这个其实这个都不是绝对的，譬如有些不是名画，但我如果自己很欣赏，觉得乐在其中，其实这个未尝不是雅，是吗？即是好像刚才讲到说，很多反而是如果是大家有了共识的时候，可能那个，判斷呢，你如果是人云亦云的話，那你反而未必是雅。很多時候你真的自己有了體驗，有了領悟之後，知道那個趣味在哪裡了，那你可能講得出來。讀小說都是一樣的，你如果讀很多的時候，你就知道什麼是好，什麼不好。還有，但你最後的結論可能不是其他人的結論，但是那個就是你的結論，你去建構自己的世界，然後即慢慢去从这个品味之中知道怎样去体味人生，我觉得这个真的可以会而不可言传，可神通而不可以达，即是《红楼梦》里面那个景环先知对宝玉的说话，真的是这样，就是可意会不可言传，神通不可以达，就是景环的话，这个是一个。另外就是其实郁金香那个情形啦，有少少似沈德福讲那个物妖的问题，即是如果大家都很吹上一样东西，而突然間那樣變得很值錢，大家都趨之若鶩的時候，是不是真的那麼值錢呢？你要 有這樣的能力來，即有些距離 來觀察這件事實，然後才可以做個決定。譬如舉個例子，現在很多什麼名牌的什麼手袋那些可以很貴的，是不是？但如果起碼就我的觀點來說，其實我看都好像一樣的，沒什麼分別的，是不是？那為什麼有些人會覺得值得那麼貴呢？那你變成如果你没有一个独立思考去考虑一样东西的价值的时候，纯粹是从市场的观念来考虑价值，或者大家都觉得郁金香是很值钱，你又去追求的话，你就讲得出来你没有自己的独立思维，那你就是 有一种丧失自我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其实讲到最后是你自己的性情和你的思维怎样去独立，以及怎样去栽培，是这个问题。还有没有？好，许慧玲教授。是，谢谢。谢谢李老师的演讲，非常启发非常大。我倒不是一个问题，而是联想到一些一些点哈，就是你提到这个《金瓶梅》里面印伯爵他这个去品。凭这个花盆，对，那这个部分其实是，当然就如你所指出来，这个是一个俗人品物的这样的一个问题。那么俗人品物，俗人为什么能够品物？因为他具有那样的知识，对物的知识，那它基本上是牵涉到这种对物的话语权的这样一个问题。那么俗人他具有品物的知识，对于物的这些制造的这样的一个知识，他其实牵涉到什么问题？我在想，有没有可能跟晚明的这种其实对于所谓赝品哈，或者是说这个所谓的俗人，他具这种想要透过商业的就等于说透过作假，然后来卖钱，然后来其实。这样的一个情形有关系，因为当时其实在晚明当时关于所谓古董的这种鉴赏这种东西，其实是是非常混乱的一种状况，就是你譬如说像在吴梅村的这个莫林村传奇里面，对不对？就是谈到这个其实去品评古董其实还是次一等的能力，最更高能力其实是去品这个书画， 对不对？但是书画还是可以作假，就是说，即便在书画那种所谓文人层次，它还是可以作假。就是其实这个就跟我们刚才演讲里面提到这个水，对这种对于你能够品评水，但其实是对于味觉的最
最高层次的一种识别能力啊、但是显然在我们这个刚才你的例子里面，那个民事对我忘记是谁啊、就是他其实整个就被他的这个仆人骗过去了嘛。Yeah， 这个故事其实在这个像对于水的品评，基本上也是牵涉到知识的问题啊、譬如说在这个三言里面就有一篇故事嘛，就是王安石跟这个苏东坡，对不对？他们都谈这个水的水质，你什么样哪一个河水的这个的就是什么地方，然后多深的水拿起来是什么味道啊？这个东西这个在你的例子里面，其实就算是所谓的民工，其实也是被骗过去了。那反过来讲，在这个《红楼梦》的这个例子里面，他妙玉跟这个黛玉之间，其实他也居然被取笑说你是个俗人。所以这个地方，所谓知识对于品物的知识的掌握，到底在这个时候，在明清的这个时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就是看起来好像是整个这个话语权的掌握，其实好像是混乱掉了。就是想到的一些简单的问题。你说话语权是混乱，也难说，对不对？因为越是混乱，那个权威就越高，就越是混乱，越需要一个能够看清楚怎么来分辨东西的人，对不对？所以当时讲很多的，他们认为最喜欢作假的是苏州人，什么苏州片啊，什么什么，书画也是。然后参与这个作假的不光是品流不高的人，就是董其昌他们也参与了，陈继儒他们都参与这个，因为他们来不及画的时候就请别人画，他们来签名，这种也很多得很，例子多得很。在这个情况以下，当然是真假混淆的那么严重的时候，越是这种混淆严重，越是需要能够分清楚什么怎么东西的等地怎么来看。我觉得这个也很难三言两语讲清楚，我只是说当时对这个问题蛮关注的，然后越是觉得问题严重，越觉得有必要要去分辨。那至于说《金瓶梅》那种俗人品物，我为什么觉得有意思的是，因为里头雅人品物都很假，然后都是很讽刺的，反而是俗人好像到最后就反而是俗人是很直接的感觉，还存有一份真。那个应伯爵在夸西门庆什么水系带那个不谈了，但是说他讲那个吃鱼有多香、或宋惠莲一根柴就可以烧一个猪头了，什么什么那种形象，就让你觉得啊，那个还是对于这种实在的这种生活体验有一个真实在里面，比起什么温秀才啊水秀才那些人还是要高很多的。好，金环教授。李教授你好，咁我想请问两个问题，第一个就系咧，即系而家互联网嘛好流行啦，咁啊全球即系都会互相影响得比较多啲啦，咁呢个系会唔会令到嗰、那个即系雅俗咧系比较难分啲嘅？因为我估其实啲人都系想雅就唔想俗噶嘛，咁其实会唔会？有一個雅的一個標準，就大家容易是有共識，令到其實雅俗是難分一點的，這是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就是問，其實想想譬如一個社會如果富裕一點的話，譬如人民不需要經常都為衣食住行而去奔波勞碌的話，會不會那個地方的人民是容易雅一點？因為他們個追求那個基本的就不用那麼多去追求，多了時間去欣賞身邊的東西，會不會是令到雅那樣東西更加容易有一個即形成了呢？這樣想問這個問題，謝謝。問題很好。即互联网这个问题呢，就我其实不知道怎么回答，但 我的考虑是这样，我想如果因为互联网其实是资讯流通，是不是很多时候资讯流通就是很多时候你对一样东西怎样判断，如果有资讯流通的话，就是人家的判断会影响你的判断，所以现在互相影响的情况是高了很多，某某人如果他可以带动很多所谓 followers， 这样他就会形成一种风气，好像这个趋势是
即係我哋以前互聯網以前未有過嘅情形。咁至於話某某人佢點樣決定咩係啱咩做，咁而其他人追隨佢，但係呢一個跟風呢樣嘢咧，就甚至晚明啊，十六世紀佢哋都講好多，即係點解突然間有咩流行起上嚟，大家都爭住去買啊，咁佢哋都會講到。至於話係咪因為富貴會對呢個問題更加提高警覺咧？我諗絕對係，因為晚明係嗰個商業社會非常繁盛嘅時候。以前我哋話衣食足，然後知榮辱，係咪？衣食足，然後知榮辱。所以係真係有咗呢個生活嘅基本滿足之後，然後先對於點樣去體味每一樣嘢，同埋嗰個感受應該係點，對呢個問題先興趣蓬勃起來。所以係同晚明甚至到盛清之中嗰個社會個富裕係有關係，我覺得。好，好像刚刚金环教授有一，还有一个这一个，好，我们想这两个同学完了以后，我们今天时间就差不多了啊。好，您好，谢谢李教授精彩的报告。然后，您刚才也提到了，就是我辈中人与俗人的这样一个问题。然后对这个，我主要有两个问题想向您请教。第一个问题是，就是在尤其是晚明时期，然后雅与俗成为一个就是当时的文人或精英就是进行自我标榜或者身份认同的一个方式。当时的一些文人一方面他们在谈论雅，但同时他们也是通俗文化的一个实践者，就比如说很多参与到了当时的小说和戏曲的创作中。那么如何来理解就是这个群体的人他们在身份上的这样一种矛盾性和复杂性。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就是随着当时的一些就是关于人们对雅的追随，附庸风雅者的增多，然后雅与俗作为区分阶级的这样一个方式的本身受到的挑战，所以在这样一个情况下，会不会雅与俗就是一个本身是一个非常流动性的概念，在这个体系中他们文人或者精英阶层会不会从他们这个体系内部进行一个自我就是本身的一个巩固改善，来强化这样一种区分。谢谢。这也是我觉得你们的问题都很好啊，所以我不见得能答的，我觉得能提出问题是最好的，我们可以继续去想嘛。那第一个就是当然很明显，像《金瓶梅》这种其实是一种俗文学，可以说对不对？应该有一般有人就认为是某某大名士大文人的手笔，我看未必，但是是一位文人，可能不是最高层的文人。他为什么会对这种不光是小说，还有话本啊，像冯梦龙啊，民歌。俗曲，对这种种文学的兴趣，他们怎么样来理解？对于这个所谓雅跟俗，然后他们去参与这个创作跟流传，他们刻书印书很非常的活跃，对不对？那其中一方面就是，他们认为这样也有点跟我刚才说的，他们去重新界定什么是有价值的这个问题。就俗文学可能是前人所轻，但是现在他们把里头的真趣看出来了，觉得应该表扬，那就表示说他们的见识高人一层，就是他们的一种雅的表现。所以提倡俗文学也是一种雅的表现，或者说虽然是俗曲民歌或是说话本，但是里头他认为跟这个仁义礼智种种的最高的道德是可以连贯的，那所以也是一种大雅，是从道德方面来说可以是一种雅。意思就是说他们提倡俗文学的时候其实也有一点重新界定雅俗的意思。因为当时真的去提倡的这些人，他们都是很多是非常有名的文人，不一定，但有很多都是。这第一个。那第二就是刚才你说的，在这个情况以下，是不是说他们对这个问题特别的敏感，或者说觉得重新要来巩固他们的身份？那就是我刚才说的这个所谓文化资本跟经济资本跟社会资本的问题。有些人就认为没错，就是因为他们受到挑战，所以要故意要把这个文化资本的重要性提高，来弥补他们在经济上面的失利，这是一个可能。但是另外一个可能就是在这种极端不稳定的状况以下，他们
刚好是他们这种发挥他们的个性发挥他们见地的一个场地嘛，所以也就是说他们对这个问题的兴趣不一定是觉得受到威胁，可能就是觉得在这个有很多声音的场景之中他们刚好是可以发声，可以把他们的见解说出来。我觉得并不一定说是没钱了怎么样，所以必须要 来讲讲文化，可能不那么简单。我们今天最后一个问题其实是李老师在哈佛大学的学生，现在在城市大学教书的金环教授。好，谢谢李教授今天的讲演。那我的问题其实也跟华为老师刚才的这个关于鲤鱼的这个插花的评论有关。那李教授刚才在这个讲演的时候就提到说这个雅有很多方面要限制的地方，那其中有一个地方就是说你不能太被规则所拘泥，那样的话就有悖于真的原则。但是我们又知道真是晚明的这个讨论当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那真它又有一种就是不加修饰，然后呢又有解放天性啊，或者是这种追求自然的这种效果。那在这种效果之后的话，它又有一种时时要超越礼法束缚的这样的一个可能性。那雅的话，就如您在讲演开始的时候提到，它又是和道德的这个规训有关，雅正有关。所以那这个真的话，它又有时时会流于俗的这种可能性。所以说我想请问您一下，就是您如何将真雅俗这三个概念，或者是这三个 disposition 之间的关系做过思考，这样，谢谢。我的想法是，这个真趣有一点是，跟雅俗这个对立是有一点分开的。当然某层面来说，你可以说，就恰好是你看到别人这种随俗，你觉得他们违背了他们的真性情，所以你要表扬一种真的性情的话，那是一种雅。就是当然这个讲法也有可能，但是另外一个想法就是，如果我真是表现我的真性情的话，我就已经不再考虑什么是雅跟俗。比如说李治非常有名了，他就讲到当时有一位叫严君的新学的一个重要人物，他说那个人呢在觉得自己悟道的时候，他就会就地打滚，就他会在地上这样翻来翻去，表示他突然悟了，好像很兴奋，这样就地打滚。那别人就批评他这样不对，那李治就说为什么不可以呢？他果然是悟了，所以他就地打滚。那有点像庄子那个不记得是哪一篇，有一个文章腐北车有就是云将就拍他的腿，然后雀跃而游。那如果我们想到庄子这个非常超然的这种意象的时候，可能会想到大鹏什么什么，就是很就是气魄很高，或者说那个非常壮丽的一个意象。但是这个人他在拍着他的腿这样子雀跃而游，其实有点好笑的一个形象，但是他就已经超越了你决定这个东西究竟合不合规格的问题，你就只是觉得哦，那就是他的一种真性情。所以有些东西是已经超过了你规范他的意思。因为雅俗讲到说雅，尤其是雅就是一种悦之意思，然后悦之意识，然后真又是那种反对悦之的一个表现，所以这个可能是一个分开的话题，可能要写另外一本书啊。好，我们现在是5:05，我们最后再以热烈掌声，我们感谢李教授给我们这么精彩的演讲，谢谢。再一次谢谢两位教授。今天的讲座正式结束，谢谢各位来宾的参与。李慧仪教授会在下一个星期三3月20号下午会在香港中文大学主持最后一场讲座。有关的详细资料可以参考刚才派发的长刊，欢迎大家的参与。最后，请各位在离开之前用几分钟的时间完成问卷，再放到门口的收集箱。谢谢大家，再见。